3, 2, 1, action! 魅力聚电湖，快乐向前冲。此时此刻，我们正在潍坊寿光双王城聚电湖，我们寿光赛道给大家进行现场直播。有请第一组挑战选手，有请，欢迎你们来，舞台中间一步走。几位稍微介绍一下，你们是什么组合？是猛男队。猛男队。这一看都是黑皮体育生嘛，啊，喜欢运动是不是？这位和其他的老师们年龄的相差有点大，您今年多大了？我今年44。哦，第一次来我们赛道吗？啊，对，第一次来。看是长江后浪厉害，还是长江的前浪比较厉害了，好不好？来期待你们的表现，喊出你们的闯关口号。干就完了，加油！3, 2, 1, action! 开始了！呀，第一个你就下去。3, 2, 1, action! 来喽，站稳喽，47了，47，你这么吃力吗？快起来呀！3, 2, 1, action! 哇，肯定稳住啊，稳住，快起身！哇，黝黑的皮肤，能看出来平常训练非常的有序。那得在我们的赛道上把你的训练成果展示一下。再来一次，跳起来，跳，好的，穿越蔬菜区，抓稳，锁住，对。哇，他背部的肌肉线条都显现出来了，抓住，抓不到前面抓后边，把自己荡起来，对，在荡过去的瞬间去抓住下一根，转身，再来一次，快倒计时了，哇，再冲一把。时间到，非常遗憾，下一位。3, 2, 1, action! 第一关大家就非常容易摔跤啊，给大家说一下，其实可以小步子迈啊，先不要大步子，要不然就摔倒了。哎，跳起来，哎。趴下，找个机会起来，屁股太高了，屁股低一点。你抓着节奏了，你就爬过去，不可以爬过去，快起来！哎，再跳一次，再来一次，不要迈，可跳，要会带走的，带到坐上了。来吧，我们挑战继续，有请下一组挑战选手。好的。在观看我们直播的朋友们，直播间的朋友也可以给我们的快乐向前冲账号点关注。没错。来，几位介绍一下你们组合的名字。我们是快乐男生。哇，今天来了好多快乐男生啊！这不得有点才艺什么的。真有才艺啊？谁有才艺啊？直接展示，来吧。哦，我以为是唱歌跳舞呢。结果是绝活！哎呦，侧滚翻，这得是跑酷运动员一样。但是这个侧手宽可以看得出这个腾空的高度，还有这个速率都非常的厉害。你们什么关系？我们都是朋友啊，都是朋友，看一看朋友之间谁最厉害。好吧，那就喊出你们的口号，上赛道吧！快乐向前冲，集体拿冰箱，加油！3, 2, 1, action!
稳啊，继续保持。哎，可以，但是又回去了。快速的跳过去，单脚跳过去，后脚跟得紧一点，不用踩那个杠，快跳就行。对，再来一次，不要怕，再一次，跳过去，快跑，快走，快走。哎，可以，对，就这样，保持相同的节奏，再来一次，不用怕，勇敢一点，跑，可以。对，可以，手臂收紧，保持背部用力，专业。哇，你看束背之后，但是能过去，快冲起来！趁着我们的时间还没有结束，时间到了，太可惜了，下一次前几关一定要太遗节省时憾间。了。好， 3, 下一位， 2, 1, action. 加油！我的天哪，这刚发生了什么？一个前滚翻！哇！哇，你不上去我都说不过去了。哇！一会儿可以给我精彩回放一下吗？哇，抓住！哇，冲上去！加油了，最后一关，必胜！冲上来！看得我热血沸腾！好，恭喜，恭喜，闯关成功！太不容易了，顶着40多度的高温闯过来，感觉很平静啊。拿捏，这个赛道难不难？不难，有什么要跟接下来闯关的选手说的？总结一下经验。只要勇敢冲，绝对拿冰箱。只要有目标，只要有信心，一定能成功，对不对？对，打算告诉谁这个好消息？告诉我最好的朋友小杜，举起属于你的荣耀，我们的海星冷柜一台，扛起来，喊出我们的闯关口号！快乐向前冲，集体拿冰箱。 3, 2, 1, action. 加油！刚刚咱们兄弟表现了不俗的实力，我觉得你也成，很稳啊，脚下非常的稳，继续，加油，锁住胳膊，对，非常聪明，往上抓一点，可以有个下落的过程，但是不能把自己困在这儿啊，对，荡起来，抓住下一根。 两边使一下力，对，两边让自己荡起来，可以，再一次，加油，冲上去！哇，连续2位要通关成功吗？这一组好强的，上来啊！加油！哎呦，就差最后一步了，还有10秒钟，足够。 闯关成功！给我们现场的观众朋友们深深的鞠了一躬啊！开不开心？开心！我最后一关我看到马上上来了，忽然间又往下坠紧张了，太紧张了。平时经常锻炼吗？体育生，就是体育高考考了满分，体育成绩满分。哇，那是相当厉害，难怪闯关对你来说轻松拿捏。上哪里去上大学？应该是保底山师大，山东师范大学吧。棒棒的，这是我们马上要上大一的学生了啊！今天拿到我们这个大冰柜了，打算送给谁？送给我爹。跟爸爸说2句。谢谢老爸，给你拿个冰箱回去。这爸爸很开心，除了今天拿到我们的冰柜了，关键是这个成绩又这么好，又到了自己心仪的高校了。今天的儿子特别的争气，对不对？对。快乐向前冲，集体拿冰箱。加油！你们真的是集体拿的，全都1人1份。3, 2, 1, action.
对，爬起来继续，踩中间。哎，这一关需要脚下麻利一点。哎呦，哇，今天都身怀绝技吗？稳住啊，还可以回到赛道上。躺下，躺下。哎，我的天！明明是个简单的平衡木，大家为什么产出了这么多难度？好多花活啊！ 3, 2, 1, action! 哇，好轻松啊！看准，对，哎，我以为你也要前滚翻，追一头啊，屁股太高了，哎，越怕就会越，哎呀，可惜了，可惜了。3, 2, 1, action! 过了第一关你就开始拍拍胸脯了，觉得哈过去了，后面还有4关呢，加油，保持住，匀速闯过5关，70秒的时间其实是够的哦，但是不能耽误太久。加油！哎，是觉得够了吗？ 虽然过了第2关之后就可以获得纪念奖品，您可以获得有好山好水好罐头萌水罐头礼盒1份。好了，我们挑战继续，有请下一组挑战选手。有请几位先打完招呼，给我们介绍一下你们的队名是什么？我们的队伍是3带1队。3带1，对，3带1队啊，行，正好3带1队。 就是什么意思？给我们解释解释，没看明白。嗯，3带1再加1对儿。 3带1对儿。对。好，那能感受到出来，这确实中间，尤其是中间的2位啊，这个身材非常的健硕，而且这手上还抹着这个眉粉。哦，有备而来啊！尤其是上一组，你看已经取走我们的2台海鲜冷柜了，已经跃跃欲试了吧？喊出你们的闯关口号！落水不怕。 水花要大，加油 ！3, 2, 1, action! 加油！同样的速度冲一下。好，到第3关。 双脚起跳容易不稳，我说着喽。3, 2, 1, action! 稳住啊！哎，快掉，扒着，头朝下了，已经控不住了。 3, 2, 1, action! 哎，快起来！我怎么头朝下了？这2位帅小伙等了1上午了，不要在在第1关就下去啊！稳住啊！稳着，稳着，不要太……哎！ 哎呦，清凉一下吧。参与闯关即可获得由青岛喜登高食品有限公司提供的高端9头牛冰淇淋。魅力巨令湖，快乐向前冲！我们有请下一组挑战选手。有请。哇 ，Hello， 俊男靓女啊，欢迎2位。大家好。大家好。介绍一下吧。 Hello， 大家好，我是于雪娇。大家好，我是李梦菊。我们是鲤鱼组合。
哦，鲤鱼太适合我们的赛道了，啊，如鱼得水，希望你们别入水就可以了。好，跃出去，跃出去。两位是博主是吧？对对啊，不是特别大的博主，但未来可能是很大的博主。哦，是的。是哪一个方面的呀？是运动的吗？看起来舞蹈和情侣类的。对，哦对对对，舞蹈类。对舞蹈，那给我们展示咱们得看一下吧。当然，行，那咱们展示一小段。没问题。好，可以可以。能听到声音啊！哇！哇！情侣舞蹈。哇，就看谢谢看到他们的状态，就感觉活力无限啊！啊，感觉非常有力量哎。对，尤其是你看你们俩穿的都像一个组合，你们3个哎。哎呦，我们仨都像一个组合，搭配。好搭哎！那从哪里过来的朋友？我就是山东莱阳人。哦，山东莱阳的。对。小伙子呢？我呢？你猜猜我像哪里人？你像像南。给他考住了。你像就是听口音可能偏南方一点吧？但我是内蒙古人。内蒙古人。对，内蒙的。猜的完全猜反哦。但我们来自上海，来自上海。对对对。主要是我夸的人比较洋气啊，一看就是大城市来的，是吧？有什么目标没有？目标啊，来，我们的口号。口号就是快乐向前冲，鲤鱼跃巅峰！哇，加油，加油吧！来吧，来吧，你先来。我先来，我打个样。行。好，你来。行，那就男生先出发。3, 2, 1, action！ 来喽，远道而来的朋友。希望在快冲的赛道上能够收获快乐，很稳定啊！这一关需要注意一点，脚下对，哎，躺下，躺水里了。3, 2, 1, action！ 小姐姐加油！哎！快，男生快去！还以为能闯得很远哎，这两位就是非常舍不得他俩，因为这俩人真的活力满满啊。是啊，希望后面的对选手也能像他们一样保持一个好的状态。嗯，好的，那就我们有请出下一组，看看下一组的状态。哎呦，你看看，全都是，你看这大哥这往这一走都这样了都。来，欢迎你们。来，几位介绍一下自己。你们的组合名字是聊城四中队。聊城四中队。刚毕业，刚高考完啊。对。哎呀，这马上就要奔赴人生的新篇章了。通过他们几个人的状态，看起来考的应该还不错吧？这个话题想讨论吗？学体育的吗？看起来就是像学体育的，是吗？专业这一块拿捏。哦，专业这块拿捏。就分别学什么的，给大家普及一下。田径和体操，还有武术。那很有优势。谁学体操的？来，给我展示一展示体操。哇哦！来，那个学武术的啊，来，展示。嚯！侧空翻，可以啊！18岁，正青春，最美好的样子就是快乐向前冲。希望你们今天加油，好不好？嗯，留一点体力啊，一会儿上赛道我们用上。来吧，喊出你们的口号。聊城四中向前冲！加油！3, 2, 1, action！ 好，现在这个组合全部是来自聊城四中的小朋友，刚满18岁，刚刚高考完，在我们的赛道上能不能突破一下自己？哎呀，很遗憾。3, 2, 1, action！ 好，这位选手红色战靴就像一道闪电，加油！没问题。哎呀，得坐上我们的旋转木马，可就不好过了呀，太遗憾。
3, 2, 1, action！ 好，这位是绿色战靴，荧光绿，加油！前两关速度非常的快，刚刚两位同学都是在我们的第3关入水，哇，不愧是好兄弟，落水都要在一起。 3, 2, 1, action！ 好，这位同学是学功夫的，天下武功唯快不破，快乐向前冲也可以，加油！哎，同样的位置，同样的结局，我们看一看后面上场的同学。 他还在坚持，爬上来，爬上来，还有机会，又回到了最初的起点。这是向前走2步，退1步，走2步，退1步。好，通过不断的尝试，他好像找到了通过第3关的办法。 第4关考验我们体力的时候到了，遗憾。3, 2, 1, action！ 好，这是刚刚在我们的场上给我们展示体操的小伙子。前2关对于他们来说都不是问题。 第3关，这位同学渐入佳境。哎，刚滑完，好，幸亏下来了。如果不下来的话，在这么热的天，哇，这太像热锅上的蚂蚁了，团团转，很遗憾。 参与闯关即可获得由青岛喜登高食品有限公司提供的高端9头牛冰淇淋。3, 2, 1, action！ 怎么了，朋友？哦，可能是太激动了吧。不过他刚刚反应还是很快的。来，加油！ 冲起来！好，翠翠老师要来活了，感觉。加油！哇，原地360度旋转，冲上去！的，最后1关了，加油！哇，这得让其他的同学好生羡慕啊！ 非常好，轻松拿捏，闯关成功。登上高台的感觉怎么样？非常爽。有没有想过今天能这么顺利的闯关成功？没有，以为第1关就会下水。第1关其实说实话有一点点踉踉跄跄的。对，一开始没站稳。你来参加比赛，你的家人都怎么说？都非常支持。 今天也算是收获满满了。对，拿起属于你的奖励，我们的海鲜冷柜。走进市中，享受成功。评价一下你这个其他的好朋友们的。菜。还是菜。不过，下回再打。希望下回快乐向前冲把货备好，我们一定要来拿。下回直接来进货。 好的，魅力巨点湖，快乐向前冲。我们有请下一组挑战选手。好，来到我的身边，欢迎3位，介绍一下我们的组合名字。我们的组合是闯关达人队。哎呀，这有熟悉的面孔啊，这是都是常来的朋友，看来信心满满了。对对对，期待你们接下来的表现。来，喊出我们的闯关口号：梦想在心中，快乐向前冲！加油 ！3, 2, 1, action！
加油！很稳啊，脚下非常的稳，继续，抓稳，锁住，对，抓不到前面抓后边，把自己荡起来，对，还有最后一关，好的，非常快的速度。我发现闯关它真的是有传染性的啊！来，刚刚有一位挑战成功的，接下来这位立马也挑战成功了。那今天来闯关，你觉得最大的感受是什么？感受是我能通过这个赛道，我能再次突破自己。算是挑战成功，挑战自己了，对不对？是想告诉谁这个好消息？告诉我的家人，爸爸妈妈，今天我通关成功了，再一次突破了自己。他们支持你来参加快乐向前冲吗？很支持。也是从小。对，从小这快乐向前冲一直10几年了。你今年多大？19岁。10几年，从很小的时候就开始看了。一直有着梦想，就是我长大之后能和他们老将一样，在这个赛场上拼搏。梦想实现了，再次恭喜你，拿起属于你的荣耀，继续冲，加油！ 3, 2, 1, action! 大哥自己的闯关方式也是非常的独特，侧身闯关，而且戴着墨镜，好酷！加油！哇，手臂的力量也非常的足，加油！最后一根，冲上去！时间有限啊，大哥！真的要连续3个闯关成功吗？ 哇哇！冲劲儿好猛！你们都是组团来进货的吧？恭喜挑战成功！棒棒的。这个今天觉得闯关难不难？有点难吧，毕竟就准备了一段时间。刚刚闯关成功的小伙子19岁，你今年42岁了。 天哪，这个中间的年龄差还挺大的。对，我比我心中一直有个快冲梦吧，一直坚持的鼓励着我来闯关。不觉得跟他们18、9的小伙子比会有劣势吗？有劣势，有年龄上劣势，但是我那个年龄上有劣势，但是我激情不输给年轻人。所以在这个赛道上，无论你是什么年龄，只要你有梦想，只要你去拼搏，都有实现梦想的那一刻。恭喜你闯关成功！哇，天哪，大力士！ 3, 2, 1, action! 哦，加油，小哥哥！应该是第 N 次打卡我们赛道了啊，应该有经验了。好，非常平稳。穿越出赛区。 绷住劲儿！你在纠结什么？你不应该向下面去使劲吗？他想去抓住后边一根，借个力，两边使劲拽开，对，快要注意时间了！啊，腿差一点儿。 哎！冷热酸甜，想吃就吃。感谢由冷酸灵赞助支持的口腔护理用品大礼包，不惧敏感，专业守护。冷酸灵祝您快乐向前冲。上一组还是非常有实力的啊，希望他们这个技术和好运可以传递给下一组。让我们看一下下一组选手吧。好的，郝老师，来吧。来，欢迎两位，来介绍一下我们的组合名字。 我们的组合名字是上考2号队。这两位是发小啊，还是朋友啊？是高中同学。高中同学。你们今年多大了？刚考完。刚高考完啊？方便透露一下考得怎么样吗？
500行吧。 500多分，准备去哪里啊？留在山东。为什么会选择在这个暑假来到我们的快乐向前冲？那个让自己开心开心吧。让自己开心开心，主要是我们的报名条件也得满18岁。我以为是看了这么多年，我终于够这个条件了啊！希望你们今天玩得开心，好不好？嗯，来。 我们觉得现在就是大学生来到我们快乐向前冲赛道已经是一个流行的趋势了。我们也欢迎全国各类的这个高考毕业的同学们都可以来到我们快冲的舞台，感受一下这份快乐，好不好？嗯，那行吧。接下来的期盼放到你们2个身上了，祝你们今天可以拿走1台大冰箱，好不好？3, 2, 1, action! 3, 2, 1, action! 哦，你这多不好意思！好大的水花呀！刚高考完的同学来到这儿，我跟郝老师都没有走到座位上，我们俩又回来了。有请下一组挑战选手。好的，来几位？5位。几位先介绍一下自己组合的名字。贵宾5位，介绍一下。我们是鸿运当头。这个小红帽就是这个意思，是不是？来，我们的口号是快乐向前冲，啥都不管，就是冲。加油，贵宾5位。讨一个好彩头吧。3, 2, 1, action! 哎呀，这几位连着从第一关下去了。3, 2, 1, action! 腿儿倒得很快哦，继续保持，再来一次，大步迈，对，稳住，每一关沉住气。单脚起跳，快速的后脚跟上。哎，快，再来一次，连续8下抱住。使劲儿，左腿使劲儿，没劲儿。哎呀，用尽了最后一口力气。下一位。3, 2, 1, action! 哎呀，你这个帽子还不如不戴。好，这么快。3, 2, 1, action! 躺下了，快跑！加油，看准！哇！如果您挑战失败的话也没有关系，勇气满分，徐生记不改良老火锅为勇士加餐，全国300家门店喊你烫出新战绩。魅力聚点湖，快乐向前冲，有请下一组选手，有请，欢迎你们，欢迎你们，好开心啊！来介绍一下我们的组合名字，我们是把子肉组合。哎呀，这喜欢吃啊，这一听。这听起来像是从济南来的，是吧？对，都是济南人。对，都是济南的。这怎么想到从济南开车过来的吗？是的。怎么想到在这个周末从济南过来呀？因为参加快乐向前冲是我从小的梦想。看了多少年了？从小学就开始。那印象深刻的人呢，或者说场次啊、事物啊、故事啊，跟我们分享分享。刚刚那个刚才的那一位是吧？因为到现场看，一定印象要比电视上看最深了。这来到现场感觉怎么样？很好，很好，很好。希望你们玩得开心啊！行，喊出你们的口号：快乐向前冲，大奖拿手中。好，加油！3, 2, 1, action! 小姐姐加油！哦呦，很快哦。这个就已经很平了，不要再跑，要不然翻过来了。往后助跑一下，对，跳中间，跳中间，跳中间，
跳中间，哎，哦，吓了一跳。这一关需要点速度和平衡力，加油！哎，不要！ 3, 2, 1, action! 哦，加油，大哥！哇！哇！哇！哎！给旁边那没爬出来小姐姐吓一跳。3, 2, 1, action! 又来一位小姐姐，勇敢大步向前呀！站起来。3, 2, 1, action! 开始喽！哎，他起跑的这个自己找的规律是对的。你眼镜留在台上了。3, 2, 1, action! 下一位也帮不了你。冷热酸甜，想吃就吃。感谢由冷酸灵赞助支持的口腔护理用品大礼包，不惧敏感，专业守护。冷酸灵祝您快乐向前冲。让我们有请出下一组选手。有请。好，介绍一下我们的组合名字。我们是帅气组合。 3, 2, 1, action! 加油，大哥！大哥不想帮你拿眼镜儿。大哥抓紧时间向前冲了。加油！抓住，抓住，大哥！这样会下垂特别快。啊，落水了。3, 2, 1, action! 哎，这第一关。哎呀，咋不给人点解说的空间呢？好，这位选手，哎，两区变四区，找到自己的眼镜和眼镜共同落水。 3, 2, 1, action! 喂 3, 2, 1, action! 好，欢迎来到了第3关。通过我们前2关的选手呢，就可以获得我们今天准备的精美礼品。您可以获得由好山好水好罐头萌水罐头提供的罐头礼盒1份。但是不要有了罐头你就满足啊！你现在做什么木马？你就赚上了。3, 2, 1, action! 哇，这哥们儿平常应该锻炼得很猛啊！希望今天能够在第4关用上你的肌肉。哎！ 3, 2, 1, action! 加油，小姐姐！哎，哎，哎！屁股太高了！哎呀，虽然挑战失败，但是勇气满分。